来看看把妹第一招，这个绝招真的是太厉害了，大家可能想都想不到。哦，男人都是怎么把妹的呢？会这样吗？亮出你爸爸是谁？这个好烂哦！那也得要有有那样的爸爸啦。嗯，你们在夜店有没有人专门打着爸爸的旗号，然后到处把妹的？有啊，有啊。你问思嘉这个，我知道的就有至少好几个了。你先讲，知道最有名的那个。第一个就是企业家二代，对，有时候绝对有这样的人。然后就是到夜店，就是绝对是定的包厢。那叫把妹，那个不叫把妹，他们是叫买春，有点类似。把妹是大家在平等的程序上面。那他们根本就已经比我们赢太多啦、啊！我自己有一个经验很好笑的，就是曾经有一个男生，他就是追我，可是他的背景是那种比较，就是黑道的那一种，兄弟，对对，就是那种兄弟的这样。然后他所以他告诉你说，我爸是老大，没有，他没有讲，可是他出来的时候，旁边都有很多的黑标，对对对对，在身边，对，他就跟在身边讲。然后但是我也知道，然后呢，他并不知道说我爸爸。就是的身份这样，然后有一天他就跟我聊天，他说，哎，那那个你们家在干嘛的、啊、这样，然后我因为我忍很久，我就说，哦，对啊，因为我知道你的那个背景比较特殊嘛，那我家也还好，就是爸爸是检察官而已这样，然后他的整个脸就歪掉，他说，不是狼入虎口吗？检察官，那对，那不是我的死对头，我说对啊，你应该很常跟他们打交道吧？我就这样，对，就是其实我觉得有的时候。不是你真的要亮，因为其实这东西应该是一个保护你的东西，而不是拿去炫耀的东西。厉害哦，你还给他一个软钉子碰，对不对？让他知难而退了。所以你看嘛，聊到现在发现，不管亮爸爸欲擒故纵，男人只靠一张嘴，或有没有品味、有没有车，都不是重点。最重要的重点还是要用对人，或者是用对地方。我常常会亮我爸爸是谁，是在什么样的状况。哦，你也会亮你爸爸是谁？就是对方他已经手来脚来了，我说对不起，我爸是老师，你放尊重。避免你先吃你的苦就对了，因为我们包厢只剩一小时，你下次还是要转台的。对，所以请把握时间，对不对啊？不过呢，我们也来现场给大家玩一个心理测验，测试一下好不好？在适当的时候，你们应该要用什么样子的把妹绝招才容易烈焰成功呢？来，这个心理测验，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也一起加入我们测验看看啊、哦。什么把妹招式最适合你 ？A 选项，我们看到一个图片，一个男人翘着二郎腿，穿着红色的衣服，没有什么头发，坐在那儿哦。啊，你对这张有没有感觉？好 ，B 选项，我们看到一个男人戴着高帽子，啊，手上拿着一条绳子，啊，两个圆盘上面有星星。好 ，C 选项呢，我们看到的图片哦，哎，拿着一个绿色的桂冠，骑马。好，有没有感觉呢？来，第四张是一个男人，前面有好几个金杯放在脚边哦。他是坐在树下 ，A B C D 这四张图片，各位男士们，你对哪一张最有感觉？给大家几秒钟的时间做选择，来牌子在你们的后面，这样子我们就可以马上测验出什么样的把妹绝招比较适合你来发挥。好，来三二一，请举牌。五，柯凡选的是 A。翘脚的男人，好，玉林哥跟阿布，哎，不约而同选了 C， 骑马的哦，这代表什么意思？小孟老师是，那如果说观众朋友跟柯凡哥选到是 A 呢，代表是说你必须要假装清高与潮流，而且重点还要减肥。很准啊，重点要减肥。我就纳闷，这个人坐在这边一集不讲话，一讲话就没好话。啊，假装清高，把妹秘籍就是假装清高，假装清高不沾锅。对，就像他刚刚讲的，我爸是老师，对啊，很有用啊。钢琴有没有？对，不要对我那毛手毛脚哦，很有用。因为牌中的主角他不是翘脚嘛，代表是说他本身要注重他自己的典雅的感觉，典雅的感觉。对，而且是说对仪态，而且要让人家感觉到说，哎，其实我是一个备受崇拜的，而且你最好是跟你的另外一半，若是喜欢的人，可以带他去一些比较特殊的地方，或是典雅一点的地方，会让你的另外一半会觉得说你非常的有质感。我跟你讲，老师，这四张图我看到，而还不是用直觉，是我直觉就觉得这四种把妹的方式，另外三种真的是太累了，是因为第二种是真的就跳梁小丑，对对，对不对？第三种就是你把那个女的，那是一个女的嘛，是她所有人都有拥护她，跟那个谁陈思安唱那个什么天后是一样。那第一呢，就是没事在吧台就会看到一些装忧郁的人，通常都一个人忧郁的回家了，哎，磨好啦。所以你就坐在那边翘个二两腿，而且注意到它上面有九个杯子，我觉得我有的还不是只有一套。
你只要进来这我的世界，你就会看到这九个杯子里面分别是装什么。哇，他把这张牌看得好仔细。不过这张牌最主要的重点是说他要注意下半身，因为他是肥胖的，下半身他是臃肿的，所以代表是说要特别注意，也要把你的那个比如说脂肪，对，要消除，对对对，体态来要注意啦，哦，全身的这样才能把到辣妹，对对对，就是有准有准啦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看玉林跟阿布的选择。好，那如果说观众朋友跟玉林哥跟阿布选到是 C 呢，代表是说你必须要贿赂对方周遭的人，因为旁边有看到有一些人他在敲锣打鼓，也代表说是他的朋友了。比如说你要从他的朋友下手，就是你要对他的朋友大方，对对，亲友团啊，好要虏获亲友团当中制造好的口碑，对亲友团的舆论压力呢，去影响这个女生的决定。是，比如说你要告诉对方的家人，就是说，哎，你看我很专一，我很。就是比如说，你可以请他们去喝茶，或是聊天，然后他们让他们知道说你是一个专注的人，然后用洗脑他们，然后再用一种反向的逻辑帮我们说好话。对对，这是很棒的方法。甚至于，如果跟这个女生吵架哈，他的朋友还会帮着我们哦，来讲这女生的不是。是啊，就不只对这个你喜欢的女生好，对她的家人、对她的朋友都非常好，爱屋及乌，爱屋及乌。嗯，是，所以这是选 C 的人可以这样的做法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看，也许观众朋友有选到 B 这个选项，又代表什么？好，那如果说观众朋友选到 B 的话，代表是要懂得理财规划与画一个饼。对，这代表是什么吗？什么叫理财规划吗？比如说，你可以出去跟你的另外一半说，哎，其实我未来我有在投资股票，或是我在做基金，那我有买房子，那以后我可以把我，如果你跟我在一起的话，我可以把我的名下的房子过给你。对，或者说你如果跟我在一起，未来我不会让我的另外一半受苦。对，我希望你当一个家庭主妇。对，也代表是说他是用一种口条话术比较好的方式来洗脑另外一半。哦，就说你跟我在一起，我们来营造一个美丽的梦想，对不对？好，这招搞不好对某些人有帮助哦。是。好，第一选项呢，坐在树下沉思的。好，那如果说观众朋友选到第一，代表是要欲擒故纵，而且要忽冷忽热。哦，对，忽冷就是这种欲擒故纵的方法，以退为进哦。因为牌中我看到有一只手，然后他正拿着杯子，然后这个男生他在思考说，到底要不要跟这个人在一起？也代表说，你刚开始可能你要狂追这个人大概三个月，但是可能就消失一个月，只是让他感觉说不晓得你在做什么，就是人家会觉得你很神秘、很古怪这样子。而且重点是说，如果你要做低的话呢，你必须自己本身的条件啊，外在条件也要蛮不错的，对，而且要甜蜜一点。如果不够帅还欲擒故纵，谁理你啊？对，就是。如果你自认自己不错、有自信的话，那你就装忧郁躲在角落，也是会有人发现到你哦。你装一个学期，他来跟你讲话，真久啊，要装很久。我差点撑不下去，我差点想放弃了。还好有守到最后，对不对？两年的时间。那阿布还有一种把妹的绝招也蛮厉害的。就是装娘当她的姐妹淘，对不对？这是郭兴在用的绝招了。郭兴其实，我讲一个我们在夜店的例子哈，就是说我跟郭兴还有另外三个朋友，我们五个男生的身高平均是185公分，而且都长得蛮帅，私家也都见过。你看郭兴一字排开，好吓人！一字排开站在那，拜托，在夜店里面都是女生注目的焦点。可是就很奇怪，我明明进去夜店里面已经差不多快一个小时，没有女生来跟我们讲话，因为女生。都在我们的包厢啊，玉林哥我啊，白云啊，有对，第一次有这个啊，对 ，No No 啊，对啊。后来我们想出来一个结论，他们是在那边拍 MV 吗？没有，后来我们想出一个结论，我们就一起看望向郭兴，说郭兴，你先离开我们，因为他太娘了，人家会以为我们是就是同性旧金山回来的朋友，怀疑你们的形象。因为他们四五个男生聚在一起聊得很开心，那别的女孩想说，哦，那他们可能是你到同道中人算了，然后跟自己。犯他的领域，那你把郭兴赶走了就有用了吗？没有用啊，因为他自己在旁边就跟女生聊起来了。不是，因为是这样子的，因为他们如果他给人家的印象是这样，所以很多女生会觉得他是一个蛮温柔的男生，或是可以没有侵略性的感觉，对，没有什么对侵略性，就是不知不觉会跟他讲心事。对，不过怎么样认定叫做把到妹哦？要到电话有第一类接触还不算哦，我们的认定是要能够锁吻成功，有一个第一个 kiss 才叫真正的把到。现代妹的观念来讲，锁吻那个都不叫哦？是吗？还有更近一阶级？现在的妹哦，而且你翻过一次也都不算是你的妹。
妹啦，起码要三次，就是 double check triple check 三次才算，反复的去确定我们的关系。不过这一招我们要让阿布现场出列来给我们示范看看，什么东西？怎么样能够在见面的时候成功的锁到稳？我要试一个这个很久很久以前试过的招式。老师，我给你换位置好不好？来邀约一下，来老师，要提醒你，让他们能够靠近一点。干嘛？老师，你是很想演就对了。没有没有，不是。好，没有。这个前提是，其实我们两个已经有点暧昧的状态了，但是我们还没有进一步的发展。OK， 状况剧是在这个餐厅里面，这个餐厅的灯光美，气氛佳，然后没有什么客人，就我们两个在吃饭，聊得正开心的时候，我说，哎。你这边沾到东西了啊？坐这边吗？对对对，没有，旁边一点，旁边一点。这边，等一下我帮你弄，然后拿张卫生纸把它弄一下。哎，奇怪，怎么弄不掉？还有吗？过来一点，过来一点，然后就亲上去。这个很贼，这个很贼，超贼的。这个很贼。这个一定是要是已经在暧昧的状态下，然后很调皮的这么做了，而且女生会想说什么东西什么东西，赶快帮我用，赶快帮我用，然后就不自觉的一直靠近他，一直靠近他，赶快帮我这样。我以前小时候试过一次而已，就一次而已，好像很女生傻眼就定格了，你知道吗？定格了好几秒钟。那还好，你至少要确定人家对方是愿意接受的。对啦，这一定是要确定。不然你巴掌就过来了，真的，一杯水就下去。哦，那让男士们觉得这招怎么样？这样有用啊。OK， 好。那要确定对方爸爸不是检察官啊。那把你俩起来哦。对，不然的话还是会是谁的？是，刚刚好在那个界限上。嗯。因为他是出自于好意的那一种关系。他也不会给人家觉得没水准的感觉。对啊，掌声鼓励鼓励，这招算是成功啦。好，玉林哥给你出一个更高招的难题了。一样要锁到稳，但是要有改良进阶版。我没有那种的，就直接跟老婆。你老婆本来在这边看，现在他已经回家了，试试看啦。真的不方便，你真的不方便吗？你怎么第一次锁到那个嫂子的稳呢？对啊，雅雅的初吻怎么样被你要了？但是我讲出来，大家可能会觉得不怎么认同，因为摩羯座的人哦很务实，啊我不要去经营那种太多的浪漫太多的暧昧，包含他怎么变我女朋友的，也是在吃火锅，我就吃说，哎你要不要当我女朋友，然后他一口牛肉带一半，他说他想看，然后第二天我又打电话他，哎你想好了没？他说想好了，好啊就当你女朋友，我们就这样。这么直接，对啊，这个好像两个堂口在争地盘。啊，至于我的锁吻也是，对吻呢？没呀，我说可不可以亲你一下？然后他有点抓狂，你要亲就亲，你就讲出来干什么？我比较急了，明显了。你这是真的，而且还修成正果。我一直觉得你可不可以当我的女朋友这句话，在现实生活中是不存在的。没想到人家用了还成功。可是我跟你讲，就是男女之间，因为大家时间哈都有限啊。哪有你时间有限？人家雅雅那么年轻，哪有限？我意思说用问的比较快的啦，就大家不要再去猜测对方的心里面在想什么了。好了，现在玉林哥已经是人夫啦，找到了理想的另一半啦。但是我们还是要来测验一下在座的各位哦，最近啊到底有没有艳遇的机会？会在什么样的场合碰到心仪的美眉？好，一样哦，我们来看图片，选出一个你最喜欢的。四个选项，来我们来看看 A 选项是一个小矮人。哦，在弹吉他，好可爱啊，好开心的唱歌哦，有一些乐器摆在身边。好 ，B 选项呢，我们看到的图案好像是一个铁匠，对不对？后面有火在那里敲敲打打的，墙壁上还摆了一支宝剑哦。好，我们也来看看 C 选项又是什么样的图案呢？哦，一个小天使往下吹喇叭，可是蛮奇怪，他坐在一朵云上，然后下面好像是蒙阿波啊，对，我没有看错吧？哦，有几个像坟墓一样的。好，那 D 选项呢，两棵树越长越高，在上面有点纠结，树后面注意看呢，有一男一女在那里 kiss 哦。好，这四张不一样的牌，大家喜欢哪一张呢？来，男生一样给你们三秒钟作答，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来加入我们哦。你喜欢弹乐器的啊，还是喜欢吹奏的啊，还是打铁匠，或者是在树后面亲亲呢？三秒钟，三二一，请选择。哦，哎，这次柯凡好和我们的玉林哥都选 D。对啊，树后面，树后面很棒啊，树后面很棒啊，喜欢躲在暗处的感觉。老板，难道我要在大太阳下面？这真的还蛮保守、蛮害羞的，哎，隐秘的地方。对啊，很棒。
所以摩羯座果然有这种特质啊。那阿布呢，选的是这个小天使，可是是在蒙阿波上面盘旋，主要是那个黑夜的那个气氛，就很诡异。然后我突然吹奏乐器，这样吵醒所有人，这样。那种在半夜会吹口哨的人，吹高雷吗？对，那这反映什么样子的心理状态？会在哪里遇到艳遇的机会呢？小孟老师，好，那如果说观众朋友选要D的话呢，跟玉林哥跟柯文哥，我改，可以改，可以改，没有关系。对，为什么突然之间想改？A 好了，好，可以。没有，因为有时候就是有时候第一直觉不准，有时候你越看越想要那一个的话，那是更准的。好，你现在很确定哦，要只是不想庸俗而已。好，就是不想跟他一样。你还嫌哦？好，那我们就先公布。好，我们就先看 A 喽，柯凡的选择。那如果收官的朋友跟柯凡哥选到是 A， 代表是说比较适合从夜店或者是娱乐场所。你看他选对地方了。对，因为为什么？而且夜店跟娱乐场所，但是他比较重视娱乐场所这一块，对不对？没有夜店，对娱乐场所的这个。要花的钱比较不多，而且都不是真爱，是已经有所体悟了。不真爱，是因为若选 A 的话，你看牌中的最后不是在弹吉他吗？对，代表说他是一个很开心、很快乐的地方。而且这种人通常跟你相差为七岁，最近可能半年内会出现一个跟你差七岁。七岁有没有在你身边已经跟你差七岁有感觉？跟我差七岁，基本上年纪都不小嘞。是，就是差七岁左右，而且这个人呢，通常是比较闷骚型的。或者是说比较外放的，因为他是比较属于那种外骚、外热的。那要特别注意说，这个人呢，通常哦跟你之间会有，如果说你想要怎么样，都可以随你怎么样。对，这种通常是一夜情型的。对，若选 A 的人，我们再来看看 C 选项。好，那如果说观众朋友跟阿布选到是 C 呢，代表是说要透过亲友的介绍，或者是说透过朋友的广播，对，因为这张牌中不是有吹号角嘛，代表是一种扩散，或者是一个感染力，或是宣传，所以必须要透过别人的介绍才会有，而且最近呢，如果说你有朋友要帮你介绍的话，你要去，因为这个牌看大概是说差两岁的人会遇到一个这样的人，而且但是真爱吗？这个对这个出现的哦，会是真爱哦，对，而且你要特别注意哦，这个人哦，如果说你没有好好善待他，他会把很多的话都跟很多人讲，就是会出现那种坟墓，是不是？对，会是一个那种比较爱恨分明的人。对，会把你的情感就是打入坟墓里面去，你要特别注意。所以联谊要去，但是对象要慎选。是。好，再来看看 D 选项玉林哥的选择。那如果说观众朋友跟玉林哥选的是 D 呢，代表是透过网络或者是属于团体的，或者是婚友社，对，来得到。不能用电脑，现在还是用电脑。网络婚友社，对，婚友社不会啊，网络我常会的，因为通常。学到D的话，你看牌中有枝节嘛，对不对？那种攀藤的感觉，代表说是一个网络的架构。对，那牌中有两个树连在一块，代表是一个团体啊，必须要透过朋友的介绍。通常这张牌的人格特质的人，其实他有时候很会讲，但是他内心其实是不是这样的人？对，内心他是保守的，因为他不敢说太让人家知道说他现在在做什么。所以到这种人他是保守型的，对，那所以他必须要透过他认识的人帮他介绍或撮合，或是他觉得这个人是一个可以在一起一辈子，他才会去做这件事。如果是你老婆，就要小心，最近要控制你上网的时间，不要上那种社群网站。好，那 B 选项现场没有人选，但或许观众有选到。好，那如果说观众没有选到 B 呢，代表是说从工作场所会遇到，因为他不是在做工嘛，对对，敲敲打打，对，代表是说最近呢可能会出现一样，也是差不多。同性对，这是大七岁哦，这比较高一点啊，刚刚那个比较小，小七岁，这是大七岁，对，而且这个人通常是比如说工作环境周边，如果说你是艺人的话，就是可能是宣传或者是制作单位的人，工作人员会产生这样的人，大十七岁，对，谢谢小孟老师，所以你就要从各自不同的管道去寻找到另一半啦。啊，有一个老先生啊，他来到了一个健身房，他就问教练说：“教练，我年纪真的比较大了，可是我又好哈那些身材倍儿棒的年轻妹妹，你可不可以给我一点建议？我应该要用这边的哪一台机器呢来练身体呢？”这个教练就指了一指那边，那一台提款机最适合你。啊，幸福相谈所，下次见啦。拜拜。